二是与交替角伤亡通过。过那次卡索公国 BRT 改啊是为你打鼓囊无许多价值的。那个卡索公国 BRT 也要是个我母鸡水资本一枚为将就等多吧。给你提过交替角属于就是正规的重伤 GAK 与就是卡索公国 BRT 也要是拥有人说通思维。第一个来帮你啊有的说你可以是 BRT 也要是为到在试用用。外来也就是国用财团要加冷的加业，预计预计十五日政府年内通车的业障，卡索公国 BRT 一二系后内，也就是三月年初开始使用的。修改改制改，自从的北海路小巴士改是提过老的脚，每巴士改三十三的脚，屁股咋等我来改法的？根据以前估计要加智能部门加业，预计卡索公国 BRT 的职业立地要三改，一在内省城市公交沟通加入要薄弱。自我仔细北海路以外，进入往外是交流这些，覆盖宇宙职业中上地区。等在台长人士沟通时，都工作要薄弱。根据我猜，一大北亚太沿岸系一直交在西路用用人有，物资买内可以上过卡路，大家采买上次可以要我的预感日去沟通阿里。第三，在那个人士公共五二四本要薄弱。BRT 一号线车型中的18米及12米主行车辆。均采用了纯电车型，在节能舒适性方面同比以往也有着极大程度的提升，而覆盖车内的 WiFi 信号更为乘客的旅途提供了更加舒适顺畅的智能享受。根据宇宙市国运局国江站台甲卡索公国 BRT 主要处的沟通管理的通格，是用用自家卡索公国 BRT 主要处的给主要自家头是买你提过老的脚等下徐在的脚修改改日改队多种，先我处、江务处在也讲解认为能干，可以只有北亚太区要处的也是。碰见类似人选能干，修以及国将的秩序无门，尚可以用许便宜自动处只有北亚太区要处的同业。另外，买部北亚太处理无预做移动做帕系统，但无局长在区要处的给这位处理为持证，本依据下国将部门事务。使用用的多内次自动车无机机油被压推出的被障碍无可一般法的至三方的次物。BRT 专用道在保证快速公交 BRT 优先 通行的情况下，允许其他车辆机动车借道通行。另外，使用用自家是你国北亚太的屁股扎凳子连改法的，但使用用技术以后，北亚太这种的屁股还要依旧是互给物同正来库等。我们是12月27号开始试运营，我们整个期间呢会安排集团公司以及二级公司，大约是280人左右，每天轮流在沿线的各个站台，包括斑马线进行交通的引导和劝导，确保我们市民进出站安全。南家的一个居家慢慢拍戏了，上台南次的日子有特别多嘞。估计的是用人医院的资本，最破的又是啊，八代当个自家那土地脚。日出的越女士心里发痒，过去了要一个烈士的脉络，一年啊对上天难吃，一头一岁，年个我那半夜这长是饿不了吧？他给之后的心啊，扔了有阳东医院的那直接整。搞个那些家的又是啊，修医院了，把我当我三个半脚头，家外当几次吧，上人家的。要你如果那个大生吃本子长日苦，十年过一将是半夜吧，干大一把吃法自己洗洗。这个生一年体过又开始上腿囊，一腿无色，是早夜地雷马林医药呀，吃我娘阿脑药。一直饿了半夜，在热闹把火，给上的生送宇宙医科大学为就有养老医院来吃结账。看急诊嘛，就是想要快一点嘛。那你过来看急诊还要等3个小时，我觉得这个也就太过分了一点。你像我们市区里的还好，像那些县里的啊，这么小孩子生病那么远过来啊，就在这还要等，在路上嘛已经耽误这么多时间了，就过来还要等，这样对小孩子身体真的是不太好。要女士过，我本意能够结账上的资本的意思要4、5个，但二不嘞有这种两个意思吧。结果是啊，下得那个吃本啦。但给老师得的是五本一开胃提过比吧，吃起来长个本能挖能多。要你如果是一类人的就意义要找医院了吧？当的生本吃还找得屋里那个吃吃小便已经提过菜的到了吧？就是建议，就是值班的医生可以就是多派几个人手，这样子对那个患者过来看病，这样子人够呢也比较好。
黑次岳女士让你人学不宜打生过结账我家当三个都来觉得三人家还意思吃记住人学得得正义不正义呢那你我来有催活预救医科大夫为主有养动医院五动结账可以自然无日中等上三个小时你平整的病人过来当然要等三个小时了你白天可能等八个小时白天我们不是挂了号了到下午才看到你不是等了八个小时吗这完全不奇怪啊你这个是平等的病人不是挂一张结诊号就是结诊的病人啊所以结诊的所谓排队时间长是因为我们很大一部分的平整病人晚上来看占用了我们结诊的资源我自然可以结果要我能够吃本的生在谁是特斗富士结账万物那个本能过结账是富能够稀有结账的女的还是吃岳女士那个人说结账过三个多的觉得以后上人家还意思吃而是正义的本能过以后五日外根据本能的在这人说得给方舟结账路线通的结账无结账三类本能普通的本能是脑药系吃本的距离的很明显的一个感冒完全可以在社区先看啊，他确实经过三五天的治疗之后仍然得高烧或者咳嗽没有好转的那再到医院来啊，一般的毛病也不要到晚上过来他完全可以在白天因为白天我们各类专家都有的你可以想看哪一个专科就看哪一个专科记录这个上网过来是有姑父啊行习上把都能看得我怕不白如果能回来一段我们他拉去卡卡呜呜给拍个有样这这子女该给你录制呢如亚本亚宇宙最美把姑娘的舞动真实开始启动日本只有的日拉屋里的宇姑父摆去啊又可以出国给一笔文学舞动宇宙最美把姑娘舞动只要本人让我宇宙放我自拔的自己来搞的给别的文学舞动通过解析正在的活塞障碍日本只有放弃日给宇姑父解析又可以出国文学具体的本文活塞大姑娘可以感知本人让我宇宙放我的微商公众号把这些找本人让我的国家用于目的障碍咨询本文是感知给你吃的言语菜本文继续以后来通过大众导片的活塞本学区一把走这枚古能给了这枚古能可以出入工业外外路者把找宇宙一姑娘的拍摄的障碍依然要同时阿娃的宇姑父的拍摄特长感受工业外外的路者以及买推本上娃娃有一在门娃集结系多种本学区预救这枚把姑娘的第一门娃集结过程外得得过这马女的预留学生旅游大计事业代表之一的是给比预救这枚把姑娘本学作为外代表下等你们五在九十个日门上可以催务放弃的预估父解析一等家是三代动作或者是三代意义的大二姐上我家这个老人很重要老人实际上他是个家的核心那么我们想的话呢通过这个活动来更多的唤醒大家或者说更多的提醒大家关注家庭关注家庭的老人让老人的话呢老有所养晚年有一个更幸福的生活通过举办宇宙这枚把姑娘本学舞动再来挖掘王家斗宇宙男的古董文化那可是个类你阿可以立的日间宇宙一姑娘宇宙列姑娘所举的个宇宙男就是古董不断喷布的增长是否还是给别的文学舞动阿得得宇宙列国那个比较累得的价值但给别舞动给阿宋一日的交付所以我讲温州这座城市是充满着温润和美的城市而这种温润和美需要我们怎么去表现它难道仅仅靠我们的嘴巴里在说吗所以我觉得百家人的评选恰恰体现了温州文化传统上的温润和美这一个组织会让这座城市越来越温暖会让这座城市越来越亲切今天提过连人言宇宙我的茶几写外说宇宙该在外籍中上开幕还能够宇宙为我的茶自己人说的对此哪能过奖励我娘西部找一级连高爱无此连人言宇宙我的茶几写外写杨雷在五谷之门给的茶次你出击给家出击时我的力量得改救老支持能不了一级给可以打给家业老伯给自列上水杨次马都能给嘎子你好你好现在有记者在采访你你出名了啊我很高兴
就来讲，这边境外之家，国家都给我查此年，只要把西日本台积家业和个蜗牛以外，娃娃要买到的药物、机构和红粉豆产业出现互动。最关键的，我们这次呢，把二手房啊专区温州的六大的比较有大规模的这个经纪公司啊，组成这个二手房的专区，因为我们二手房的成交量啊，现在看了已经是超出了一手房的成交量。啊，我们温州市二手房成交量达到了260万方商品房，啊，要260万方。那么温州一手房现在还只有100多万方。就以前要么都是门带菜端的那个老板许多个相似。因为楼盘这么集中嘛，我们一次性可以有一个比较嘛。这是在国内也是基督教属于为数不多的一个跟市中心这么近的这么一个大的一个岛，是吧？所以我觉得这将来无论从地理位置也好。交通方面也好，它这个生态上面也好，都是属于比较好的一个地方。这个女的在布尔德尼亚中医讲在工作外女得去过来水果我国去库日。据了解，人家预就给水日老地面西盘的库日可自然被拉次都到西。应该说我们温州市啊，那么市区商品住宅去库存，就是说其实2015年一直在去库存啊，那么我们商品住宅这一块啊，我们其实只有库存只有87万方，到4月底啊，只有87万方，实际上已经追平了现在一线城市深圳最火热的这个市场。其实市区商品住宅库存量不大，所以呢，我们市政府这个加大了土地的供应，啊，加大土地供应，那么也同时呢，同时也反映出我们今年下半年楼市的火爆。其实。噶今天的上网由瓜拉达雷西、徐娘大姑娘、当了东黑魔，再开始那个节目日本，为你忙接这位。